荣幸来到这边呢，表演趣味魔术，最主要呢跟大家呢能够共度一个愉快的欢乐假期哈，也希望各位呢多多给我掌声鼓励鼓励，谢谢啦。来，今天天气很好，所以呢我出门都要带个小手绢，干嘛啦？就是擦擦汗啦。那我们现在呢大家都知道地球生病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响应环保，出门要带三件东西，谁知道三件东西哪三件东西？好了吗？啊，出门了，我们爱地球环保，出门带什么？刚刚我带那个叫什么？手帕。然后用完之后呢，我们要把它收起来哈，收藏起来，等到呢你流汗的时候呢，我们呢再把它呢拿出来用哈。所以呢那不会乱丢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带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环保筷吗？这免洗筷啦。出门带三宝哈，就是刚刚的手帕，还有呢这个是免洗筷。免洗筷我们要不要用？我们就不要了嘛，对不对哈？还有呢，还要带什么？好，带什么？还带什么？来，还带什么？还带一个杯子啦，对不对？出门三宝一定要带的哈，大家注意，我们要爱地球，更要爱自己哈。好，来，今天人那么多，有没有人生日的？好，来，好，这位大哥来，贵庚啊，来这边站，这边站，这边站。今天生日啊，我送你一个生日不一样的东西，好不好？来，生日要吃什么？蛋糕啊，不要啦，大哥，我跟你讲，生日蛋糕啊，那个会血糖会高啊，糖尿病。来，注意看啊，我把没有啊，把它变什么东西？我来现抓的，来哦，来，注意看啊。现抓的来，这是什么？你看会动嘞！他说大家好，来，送你一颗，好不好？啊，不要啊！大家都知道，生日吃蛋要什么蛋？要什么颜色的蛋？要红蛋，对不对？那没关系嘛，简单。来，我来变。来，这是一个八宝蛋。来，大哥帮忙把拉链拉一下，拉链关起来啊。好，拉链关起来。来，这个是白色的蛋，对不对哈？好，这样放进去，放进去，搅拌之后呢，就会变什么？变红蛋。要吗？也不要。这大哥有点挑剔哦，吃生日红蛋还不要？不要。啊，我知道，现在最夯的是什么？黄金蛋。什么蛋？好了，黄金蛋。来，这空空的，把它放进去。
有什么状况哦，还是空空的。到哪里去了？请问到哪里去了？到哪里去了？有人知道？要小声一点的哈，他这边在考试。来，注意看哦，在哪里？在这里啦。好，帮镜头给你们看到了哈。好，接下来下一个空空的。下面吗？是吗？一二三，见了！哇！哎！拉住出来！啊？没错，没错。